怕他喝多了，因为我干了。黑兔能喝多，鸡鸭子都给你卖人参吃了。干嚼了他，干嚼了他。你这过完年，你老高兴，你小一点出来了。那没事，买个单。一天话也多，人家来打麻将跟你不是，你一天光听你搁那叭叭叭叭。你那从哪儿来打麻将？我这真的，我是就我上这边都比他玩的好。你手刺到了？啊，刺到什么？有二代呀，我也不能玩啊。看了你一眼，就你确定？呀，哎呦，我俩怎么来一块了？咱俩来一块不正常吗？心情挺好啊，今天的。我爸没在家，不用吃饭饭菜了，行不行？今天晚上我放假了，放假那溜溜去吧。那你玩什么玩意儿？那能不能？这不巧吗？我刚才晚上我下底下买点牛肉，做点土豆吃。你下去买了，底下挺好，我看了，我刚上来。啊？那不正好吗？放点吃呗。那不是呢，我没明白呢。上两点吃呗，那我再消费干啥呀？是不是？凑一对呗。怎么叫怎么？我没听过，怎么叫凑一对？那你就买点，别凑，你放点肉得了，行不行？咱不有吗？咱刚不还有吗？我听有点不舒服，什么玩意儿上俺家蹭？我怎么有点不舒服呢？赶大头了，来的早不如来的巧，正好，是吧？凑凑呗，凑凑呗，凑凑。那你我上我姥爷家去，你上俺家吃饭，你说凑吃，能凑吗？走，好说，蹭一个。啊！你蹭，走，别蹭了，上面蹭一顿，蹭一顿。哎，那天老了。对，嗯，你把云都掐了呗？哪这不小活吗？都交给我。二哥，你烧火，我把土豆刮了。OK， 啊，我们俩土豆没毛病。就光刮点土豆啊？你把那肉拿过来点啊，放五花肉呗。你回家吃二哥的呗。俺家那肉都搁那冻里，搁冰箱里面冻了，那能缓多长时间能吃啊？那玩意儿也不差那一会儿啊。你不行，你多放点大油也得行。是啊，多吃点大油有劲儿。对，弄，哎，饿了。小宝，给你拿点，我给你拿。哎，小宝，又一顿。你的童年，我的童年，好像都一样，小小梦想。有啥一样的吗？没什么一样。来你家伙，赶紧起锅烧油得了，我饿了。咱没拿肉啊，咱说，啊，你看不看呢？我没看着，我是在门口乱看，我看啥看啥呢？那没有肉，那怎么吃？一天不吃肉，浑身都难受的。你往里串串，我那火点不着，怎么行？你那心疼架完，我心疼要点了，吃你锅水。干什么？掏把火的。哎呦，怎么就你俩，龙哥呢？你没搁炕上看啊？没有。没有拿。不是一涵，你拿什么？干洗衣粉。就不告诉你这是排骨。哎呦我，行啊，我这好容易啊。啊，我想吃的。那样子来了。走，你喝点呗，让你吃点排骨，拿排骨，这还馋完了。啊，你这告诉我一声啊，你这不要拿。再说这排骨，你这肥得今天吃啊？这有芸豆，有土豆，凑合吃就得了。哪天再吃？明天呗，明天吃也明天。是不是？听我这怎么事？这怎么事？干什么明天吃啊？这不有菜了吗？这俩菜不也够吗？这没有几个人，那不这不。人都是排嘛，那不正好组合铁锅炖吗？干不明天吃，多做点米饭啊！我这点米饭有。刚过完年吃都油，吃点素也挺好，刮油。对，那你这拿回去还怎么着？冻上？不是，拿回去吧。不是，拿回去。那拿来拿回去干什么？你这不想长眼了？那怎么回事啊？什么？啊，那怎么就这排骨不给我吃啊？不主要给明天吃吗？明天。啊，这现在吃都怎么的？那还明天吃？我突然不想吃。那我走。啊，我慢点。慢点，我跟你玩吧。你们，哦，快八零人了，快三十人，你跟我开这玩笑？下排骨。下排骨怎么了？是不是？
还不拦着点我，这都管啥地方啊？谁能拦住你啊？让我把你冲出去，飞哥。那排骨我忍了，快快，地方小，你俩先进屋。进屋子放，然后二哥把火架架上之后，我把菜做了啊。行，嗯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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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，那排骨和豆腐你还没化呢。嗯，哎呀妈，快点吃，操心啊！谁跟你操？我跟你玩呢，没说你。谁跟你操心了？我看你不是眼神传递怎么回事？哪有哪有看我呀？啊。啊，兄弟，就你啊？就我整的。跟你那玩儿的。你这瞅的人没瞧得上我呀？那本来怎么这俩出事怎么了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真有意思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对东哥有点意思？有没意思？你别说。行，行行行，我看。你别看了，大白天你家耍碗吧，真够呛。嗯，怎么了？这喝酒咋还喝出气了呢？哐哐的！什么？那我哐哐去啊！我做排骨。我寻思你这跟你喝酒，你弄俩耍啥？姐，嗯，你也会做饭？会啊！你等哪天我会炒十二个菜的。哎，那你教教我呗。静静，你的双下巴，教我一点。你教教我呗，我还不会用经验称不上，我就不好意思。我哪天我也展示展示用用。等哪天的，哪天回来的。行，咱一起下个厨。行。对吧？如果这一勺子扣地下，你怎么对我？我可怎么对你？你比你头到尾，我那怎么对你？我一能卷死我去！吓人吓人。犯多大罪过？这个房子容易掉的，来走。这饼，哎，小贝儿，哎呀，这排骨这带劲，就是比那鱼那土豆炒的带劲啊。那不是呗，这饼一会儿切切装盘啊。切啊！哎，瞅这点色儿，真漂亮啊！哎呀，这是拿排骨，这早早就来等呢。给我心心念念的排骨啊！大贝，大贝。哎，天天给挺好吃的，他们都得多吃。啊，你人参的那个酒还有没有了？有啊，拿来呗。要喝那个啊？啊，要喝那个。好喝，就爱喝那个。不用重复买，不用重复买，真实惠。重复买的话能吃吗？这个吃吗？那喝几个呢？拿酒喝。你喝？那我喝。你别喝。我得上那吃饭啊！来，龙哥，两个起来行吗？半斤啊。嗯。哎，就这味儿。那龙哥，那你不搁这玩意儿，你怎么吃呢？还没有你不吃啊？怎么不能放点？放点五花肉也行。嗯，真香。你还没人吃来啊？我，怎么差你快？啊？哥哥，到时候你也跟着排骨凉凉，花样。我带你没赶上。到时候今天给你煮啊。好。嗯。哦，吃饱了。你那排骨花多少钱呗？怎么你要给我报销啊？你来干啥呀？吃饭。我感觉像没独顿似的，虽然说没吃了。我想的多。
主要你们那个眼神交替，我就感觉不太对劲。你这好像有点像吃饱了撑的呀，这闷声大醉吃多了。来，龙哥，全开，一开，二开，三开，怎么开？两口。啊，两口行，来来。你真两口啊！我看他像玩儿似的。俺们都实惠人，都干了。不是我害怕，你干了？啊，干了。你小弟儿吧。啊，我怕他喝多，因为我干了。黑醋能喝多，鸡牙都给你们人参吃了。干嚼了他，干嚼了他。